Hello，大家好，我是生活在日本神户的博龙。大爷，今天呢是我们的休息日啊，按照以往一样啊，我们呢现在准备出门去买菜采购一下。但是今天这一次的采购让我非常非常的紧张和害怕，为什么呢？走，我们去看看来。因为大家看，这是怎么了？我的妈！大家看我们的这个院子一片狼藉，哇，这个风大到我刚才出来的时候差点被吹飞了。关键很让人惋惜的是，我们的这个番茄好不容易长大一点，全部被吹倒了。哎呀，还不知道怎么办呢。这一次啊，很奇怪的就是这种极端的天气情况竟然没有预报哎。我们完全在不知情的情况下，那你说我们家里也没有什么菜啦什么的，那还是得出去买菜啊，还是得做饭啊，都被困住哈。然后再看看我刚才，你看我种的这些东西已经全部一塌糊涂了。然后后来我把这个黄瓜什么的黄瓜苗放进来，但是还是被吹倒了。然后现在我们准备开车出去，其实很担心，哎呀，那会不会有安全隐患啊？所以大家一起陪着我们吧。天哪，这个前面的能见度真的很差，大家还是拍前面吧。看的，大家能通过镜头看到的，可能跟我们肉眼看到的不一样。肉眼看到的能见度真的几乎快为零了，所以我很担心后面的车就不要追尾啊！我真的觉得这一次的，因为其实我们搬到这个山上北区这边来呢，见过几次这样的天气，但是没有像这样的狂风暴雨，然后能见度这么低，算是我在日本待着之后最可怕的一天，真的是。我们现在已经进来了，有惊无险哈，进到了这个超市，哇！这么多车，大家都挺厉害的呀。我刚刚看见那个还有保安，依然在这里维持这个秩序啊什么的，我都觉得他们很伟大了。在这个时候，依然站在自己的岗位上。啊，把车停一下。OK， 我们现在停下车了，然后准备等一下就带大家一起去看看哈。现在买点什么东西回去吃呢？然后我觉得有一个蛮有趣的点啊，就是当我开始拍视频之后啊，像这种极端的天气，我还蛮想出来拍一拍，虽然感觉就是很危险，外面的树都感觉要吹倒了这样，但是就很想出来拍一拍，就有一种记者的这种感觉哈，就很想跟大家分享。OK， 我们进来了，里面感觉一切都还正常的哈，给大家看一下，这里有一个那个电器城，刚好看一看。很多人问我啊，来日本啊，那个空调啊那些东西贵不贵啊？大家看，其实还行吧。你看这个做活动的啊，这是夏普的，做活动现在74800，按照现在的汇率来说呢，大概3000多块钱啊，还可以。你看还有6万多的，真的是不贵啊，比我当时来的时候便宜太多了。还有电视也可以啊，走，我们去看看吧。这个电视8万多，82000多。其实日本的家电真的是很贵的啊，真的是很贵，特别是全新的啊。我们现在在全新的，你看这一台电视，23万多，将近1万多人民币，索尼的，这30多万，50多万，这个85寸的啊，这么大一个。虽然效果很好，但是要50多万，就是3万多人民币，哇，有点贵哦。不过刚才那个空调来说的话呢，真的算是比较便宜啊，不算太贵的。日本呢，真的还是很依赖这种家电城的哈。对，大家都还是，包括我们也是有的东西也会在这个家电城来买，像这个洗衣机还是2021年的年度大赏呢，这是什么触控屏干洗还可以烘干，这个是多少钱
26万多，大概13000多左右吧，大概哈。像这里的大概都是得这个钱。这个更贵啦，32万多。哇哦，做的这么复古啊！哦，80年代的感觉啊。Imagine Design 啊，这个用80年代的感觉来做的。我看到了我最想要的洗衣机，最酷炫的洗衣机，帅不帅？来，戴眼，你给他们把这个门打开，我觉得蛮好看的这一款。对，就这样打开，啊，滚筒的，然后声音是很小很小的声音，低噪音的，然后也可以烘干，然后你看自动投入口，就是那你看柔软剂、这液体洗剂，你把东西倒进去，它就自动按比例，每一次多少多少，它就会自己来了。你看它上面有写烘干可以容纳多少公斤，洗的话可以多少公斤。然后这个价格22万，就是1万人民币出头一点点。以后我就买你了。现在呢我们家还放不下你啊。好，走，继续看看。冰箱哦，我看见了海信啊，海信啊，中国制造啊，海信，也不错。它其实到日本呢，也是根据日本的这个习惯来设计的哈。这个是多少钱呢？这个就比较亲民一点啊，这个大概4000多人民币。这一台，那其实也不错呀，对吧？然后这边冰箱，日本的冰箱感觉上也是大同小异啊。我们家也是，就是跟这个应该是一样的大小。这个冰箱也是1万多，1万多。哦，还是因为它是展示品吗？因为它是展示品是这个价格。哦哟，戴眼喜欢这个啊，它做的是那种纯木纹的感觉，是木纹还是真木头？肯定是木纹。对，纯木纹的感觉啊，这个会大一点。然后这一款你看，如果我就教大家一个啊，如果说来这边可以买展示品的，其实还好啊。这个展示品其实都还是比较新的，这比起二手来说，肯定又要新很多呀。然后这个是13万8，也不贵啊。那现在来说，这一台戴眼很喜欢的这一台是7000块钱人民币啊。冰箱基本大同小异，有那种像在中国有那种超大的双开门的呢，可能在日本呢没有那么大的空间给你去放这么大的冰箱哈。还有小一点点的。然后这边就是日本的那种吸顶灯。对，这种吸顶灯其实呢都是可以自己装的，它就是有一个卡扣一样的，你把这个灯放在上，咯一卡，它就卡住了。然后这个给大家看一下啊，浴室，你看浴室呢就是这种，这个跟我们家有一点点像这个纹理，啊，这就是他们日本所做的传统的这个整体卫浴啊。然后你还可以上去，好了，我上去一下，把鞋子脱掉，上来感受一下。这个浴缸大小也还是蛮大的，感觉是跟我们家一模一样的尺寸。然后这个展示品呢，我估计也是可以卖的啊。像这个展示品，那么价格其实就会低很多很多了。你看啊，我们家的这个是这个塞子，是我们家的这个，然后要85万。然后呢，全部包括公示、包括撤去的费用啊，全包85万。还可以啊。你看，就是这个样子嘛。还包含一个窗户啊。然后隔壁的这个反而更贵啊，95万。大概现在来说的话，也要5万人民币吧，就是加装拆什么的。对，就是把以前的这个整体卫浴的拆掉，再换上现在的这个整体卫浴。但是有一点要注意，就是你想买这种展示品的话呢，它的展示品的朝向啊什么的规格呀，要跟你家里的一模一样啊，才可以用啊。比如说这个浴缸，比如说它是横着的，你家是竖着的，那就用不了了，就是这个样子的。然后还有这种整体厨房啊，
啊，这个整体厨房啊，还包含一个洗碗机，你看，一个洗碗机，我们家也有，但是我们也基本上不用。基本上你到日本都是这样的，你看这个也要5万多，对，也是这个价格。啊，隔壁这个还蛮好啊，你看我说好看的，这一个整体的，就更贵了，6万多，还是一个电磁炉，然后这边还有这种整体的盥洗池，也是这样。哎，你拿了个什么呀？很可爱吧？你觉得很可爱啊？面包超人。这是面包超人的吗？面包超人，他们超喜欢，日本超喜欢面包超人。神户还有一个面包超人的博物馆，就在那个海边，是吧？这是那个厨师吗？对，爷爷。爷爷，军人。这位就是面包超人，他每次就是变厉害的前提是他要把他的头吃掉，是不是？他把头给别人吃。把头给别人吃啊？对。好吧。好，我们去买菜了，逛了这么久，走。好，我们现在到了超市，然后呢，我们先想来超市的，这里有一个超市的咖啡馆。然后上次因为我在这里就逛累了，然后我就来这里吃了一个飓风葡萄的这个冰淇淋，超好吃。我想再来找他买，然后结果没有人，可能太忙了吧。这感觉像一个比萨斜塔一样，它做好大一份哦。我第一次吃它的时候呢，我以为它是那种什么牛奶冰淇淋那种感觉，结果它不是，它是很纯的，就是那种酸酸甜甜的那个葡萄的感觉，很好吃，很香。这个超市呢叫做万代超市啊，被他们家冰淇淋种草了，啥都还没买呢，先买个冰淇淋。OK， 吃完了冰淇淋，我们现在来逛一逛了啊。日本真的好多熟食区都卖得非常好，基本上你来晚一点都空了哈。他们还是比较喜欢这种方便的食物，像现在它这里还有披萨，这种披萨都是他们自己这里弄的嘛，也都还蛮人气的啊。这是，但是因为我们家那个烤箱我不会用，它这个已经凉了。我们再先看看别的啊。这里写了一个阿麦超甜的，糖酸度什么。对啊，我们好久没吃水果了呀，我们看一下有什么水果。台湾凤梨，上次我们买了一个，没有那么的甜啊，之前我们在哪一家店买的那个台湾凤梨真的是甜到嗓子那种想呛的感觉。已经开始有西瓜了，来，每次看到西瓜就想拍给大家看啊。这一个西瓜大概是要70-80块钱人民币，一个小的西瓜。怎么还有这个叫什么草莓呢？都这个季节了还会有草莓？其实我还蛮想吃草莓的，我们就赶着这个时候再吃一次吧。这个看着还不错，就它了。这个草莓当然我是看着这个在打折啊，这草莓还行，大概20多人民币这样一盒。再看看我看到了什么？香菜，在日本你买香菜真没有那么好买的，所以每次看到香菜，我个人超爱看到香菜我就会赶紧买过来。你看这一把香菜得10几人民币啊，就这么一丢丢。哎呀，日本最便宜的水果就是香蕉，
在这呢，你吃不起其他的水果，但是香蕉你可以吃到饱。我今天就来吃一袋吧。其实呢，我今天来超市的目的是想要买新鲜的笋子回去做笋子排骨汤的。他上次这里还放了一大堆新鲜的笋子呢，就是还有皮的那种。结果我才过了1个礼拜，我再来就变成这种了。哎呦，没有了新鲜的笋子。龙哥呢去拿了2盒大排骨。对，在日本的话呢，只有这种肋排哈。你看，它其实是这样做的，这样的感觉是吧？烤肋排什么的。对，那我们就只能拿它来这个熬汤了哈。这2盒大概花了将近70多人民币，我不知道跟国内的这个猪肉价格相比，哪个应该还是日本会贵一点的啊。然后再买笋子呀、玉米呀什么的，煲汤。龙哥要买这个笋子，加在排骨里面一起煮，这样我就有笋子汤可以喝嘞。虽然不是我想象中的笋子汤，不过龙哥炖汤很好喝的哟。然后我晚上还想要自己包水饺，所以我现在要来买碎肉。它叫碎肉吗？它好像叫做绞肉才对。所以我要来买绞肉，回去可以包水饺。怎么选呢？这个好。然后跟大家介绍这个一包一包煮好的东西，然后你只要拿回家加热就可以。一包差不多日币400块，是人民币多少？20多块人民币。然后我们上次就是吃了这个是白生鱼，然后花椰菜、胡萝卜跟马铃薯，超好吃的哎！所以我今天还想再买一点回去。然后还有这个生蚝，我也想试试看，哈哈。它是这种世界各地的料理做成的料理包，大家可以来试试哟。我们现在到了泡面区，可是我真心的觉得日本的泡面很难吃。但是你像经历了这一次疫情，你看一封要封多久？包括像今天这种自然灾害，对啊，所以我们还是存一点吧。最后我们买了韩国的泡菜泡面，跟我一直很想吃的一兰拉面。但是呢，我们实在太少去三宫了，所以就没法去吃。我就买泡面过瘾吧。好了，大爷呢已经在那里结账了啊。今天来说，明显人还是少了非常多的。以往的话呢，这边全部都是满的，然后每一个柜台都要排队。你看今天基本上就没有排队啊。然后呢，先扫完码之后呢，就到这里。哦，我看到了价格。我们花了5300多人民币啊，这应该算是3餐的钱，价格还不错吧？怎么样也比外面吃的便宜了。好，出来了，雾还是依然很大，但是风呢已经小了非常多了啊。走，我们走过马路啊，那么车会等我们的。哦，天哪，我们的车整个都是在晃，哇！刚才那一阵风真的，我好慌啊！哇！刚刚说好一点，其实根本就没有好一点啊！天哪，这是怎么回事呢？我们小心回家，小心啊！OK， 我们终于回家了。哎，回家的感觉真好。刚才我回来的路上，有一度曾经就是我那个方向盘，如果稍微不把紧一点，它整个车子呜就这样飘啊，哈，还蛮可怕的。行，那我们该买的也都买了，然后也顺利回家了，我们就准备开始做饭了。那今天这一期呢，就是跟大家分享一下我们觉得这特别可怕的一天。行，好了，拜拜。拜拜。